学诗婷来学习导读哦，请各位麦克风先关上，我们静等9点。好了，9点到了，那后学开始学习导读。道之宗旨，敬天地，礼神明，爱国忠士，敦品崇礼，孝父母，重师尊，信朋友，和乡邻，改恶向善，讲明五伦八德，阐发五教圣人之奥旨，恪遵四维纲常之古礼，洗心涤虑，借讲修真，恢复本性之自然，启发良知良能之至善，己利利人，己达达人，挽世界为清平，化人心为良善，济世界为大同。礼运大同篇，大道之行也，天下为公，选贤与能，讲信修睦，故人不独亲其亲，不独子其子，使老有所终，壮有所用，幼有所长，鳏寡孤独废疾者，皆有所养，男有分，女有归。或误其弃于地也，不必藏于己；地误其不出于身也，不必为己。是故谋弊而不兴，盗窃乱贼而不作，故外户而不闭，是谓大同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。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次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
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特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五应山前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扯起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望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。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叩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。龙舟领任有怎么了吗？麻烦那个之前的麦克风关起来。林天静姐，麻烦你麦克风来，谢谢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处安宁。今在人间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宗续，混元古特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应山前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回家去，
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帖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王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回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轻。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讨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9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帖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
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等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民乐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亲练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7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唱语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此念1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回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扣，扣再扣，3扣，4扣，扣6扣，7扣，8扣，9扣，10扣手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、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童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正雅方节贤，祈请弥勒古佛，祈求弥勒古佛，地藏古佛，地藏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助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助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得以早日康复，身心健康不会增长，身心健康不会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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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谢点传师，谢谢顶任，谢谢各位前贤，后学学习导读结束。也谢谢各位前贤一起诵经。好，
感谢师瓜的带读，好棒哦，一级棒！诗婷，那个诗婷，你那个